因为它迷走神经之所以叫迷走神经，就是源于它在我们身体里的分布。人家其他脑神经基本只在脑袋和它周围走，而迷走神经像迷路了一样，跑得全身到处都是，耳朵里、喉咙里、心脏、胃肠道里等等都有它的身影。当我们的喉咙里有类似于痰、异物等东西蹭来蹭去的时候，喉咙和气道会把这种感觉告诉周围的神经末梢，喉咙里有东西，感觉痒痒的。神经收到信息后，便把这个消息通过迷走神经传到脑袋里。喉咙里有个奇怪的东西，整得他无所适从，瘙痒难耐。请不要乱加一些奇怪的成语好吗？脑收到信息后，就会立刻发出指示：喂，小鸡啊，它让呼吸机们一起收缩，挤压肺部，用气流把那东西给冲出去。这个过程我们把它称为咳嗽反射。喉咙痒导致咳嗽很正常，为什么有些人掏一下耳朵也会嗓子发痒导致咳嗽呢？因为跑得全身到处都是的迷走神经不仅接受喉咙传来的信息，它还能接受来自外耳道、心脏、胃肠道的信息。喉咙痒，好胀啊，心好痛，好好说话。而这些来自不同地方的神经小分支会在最后像捆柴一样被裹成一条大的神经，也就是迷走神经了。就是因为这些小分支不是分别独自走回脑中，而是被五花大绑捆在一起走回去的，所以你挤着我，我瞪着你，难免在传递消息的过程中会发生串线。当你在掏耳朵的时候，耳道里传导这个耳朵痒痒信息的小分支会串线到传导喉咙信息的小分支上，触发了咳嗽反射，耳道好痒，喉咙痒，是不是又卡着了？于是便赶忙发出指令，让身体咳嗽。喂，小鸡啊。这种身体反应被称为耳咳反射。串线这种现象不只存在于耳朵和喉咙，我们身体其他部位也是会串线的。这种串线也可能是偶然发生，比如有时候你感觉身体某一个地方痒痒，但怎么都抓不到那个痒的点上，也是出现了类似神经串线的情况。总之，耳咳反射属于生理现象，在人群中的发生率非常低，而且也不会对生活造成严重的影响，所以不用去担心它。我是花小乐，我的梦想是成为一名博学的画家。